电影是一次旅行，时光交汇处，心灵自由的飞翔。电影是一种信仰，是对真善美最崇高的礼仪和向往。电影给我们无限的活力，五彩斑斓，变化万千，于喜怒哀乐中品味不一样的人生。电影是力量，是智慧，是热情，是我们和万物交流的语言。电影创造英雄，见证爱情，书写奇迹，是我们爱的原点，梦开始的地方。全都留下你感慨，电影给予了你的爱，羞羞而来，铺着眉目意外，字字不带感染每阵情怀。电影幻化千百态，两眼渴望多少神奇色彩，每次充满魔法里现般期待，虽然投射你目不上我存在，却能深深印在你的脑海。电影人值得电影崇拜，日日夜夜创造新的澎湃，此般色彩，此般天籁，此般诱惑中人无法自拔的爱，此般诱惑中人无法自拔的爱。半天